接下来咱们来填诗，我提下半句，听好啊。圆又圆，少半边，乱糟糟，静悄悄。蛙哥，你们可以给格格示范一下。是。十五月儿圆又圆，初七初八少半边，满天星星乱糟糟，乌云一遮静悄悄。嗯，填的不错，不错。我也示范一下，不能太深。一个月饼圆又圆，中间一切少半边，惹得老鼠乱糟糟，花猫一叫静悄悄。差强人意，格格，试一试吧。不试不行吗？要试要试，这没有什么好难为情的。那，要是填的不对不好呢？没有关系，不对可以更正，不好可以修饰啊。好吧，试就是。师傅眼睛。圆又圆，一拳过去少半边。大家笑得乱糟糟。皇上一哼，静悄悄。花妈，你别叹气嘛。书本上这些文绉绉的东西，我是外行。可是外面活生生的世界，我可内行了。不相信，我也出个对子，保证你们大家谁也对不出来。呵呵，好大的口气啊！小兰，你听见了吗？臣听见了。请格格尽管出题。好，听着啊。山羊上山，山碰山羊角，咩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季师傅，怎么样？请教哥哥。这下联嘛，就是水牛下水，水淹水牛鼻。原来如此，原来如此。真所谓教学相长也。还珠哥哥，今日我算是服了你了。博学多才的纪晓岚，居然也有甘拜下风的一天啊！